好啊，那你哭，妍妍还没，妈妈开好不好？好。啊，你哭给妈妈看。你用哭，你哭给我妈看。你哦，啊咳嗽嘞？啊你有没有打瞌睡？有没有打瞌睡？大声一点。啊你打瞌睡给我看。那你告诉我妈妈，耳朵在哪里？耳朵啊，嘴巴在哪里？嘴巴，那是鼻子，嘴巴在哪里？爸爸。告诉妈妈，嘴巴在哪里？那是鼻子，啵啵啵。啊，眼睛呢？不是眼睛，眼睛在哪里？是耳朵，眼睛在哪里？不是眼睛在哪里？告诉妈妈，眼睛，那是嘴巴。你要不要吃糖果？好，那你告诉妈妈眼睛在哪里？眼睛，不是，注意看妈妈眼睛。